煮妙招，喝汽水 ，No， 吹空调 ，No， 冰镇汽水和雪糕，骨质疏松还易长膘，空调久吹更不好，寒气湿气伤老腰。那到底去哪儿呢？背上我的运动包，游泳戏水乐逍遥。游泳戏水，那得注意安全。也不能因噎废食啊，你没听说正规泳池就很安全吗？泳池里面游泳确实比野外要安全多了，可是也还是要注意，泳池溺水也要防，抽筋疲劳一把水呛，误入深水不要慌，四肢放松脸朝上，遇险助人不袖手，先找大人来。